校园的接种也会这个礼拜开始。那这2天大概同学校初步回报的情况，儿童 BNT 的会稍微比莫德纳多一点，有学校甚至他们初步调查可能会到2倍左右，大概1.5倍到2倍。对啊，我们国小的打疫苗，就政府的立场是鼓励还是不鼓励，还是自由？所以这个还是要科学的，还是要按照科学嘛？科学上是不是要鼓励打？这个，因为这涉及专业呢。像老人，我就会说这个要打，因为老人的死亡率太高了，所以我们就科学上很清楚说这个要鼓励打。林先生说，他只有在4月19号去做胆结石的检查，并没有确诊。